去哪儿啊？我送你吧。你手这样开得了车吗？你来。上车。你知道我去哪儿啊？知道啊，查真相。您都看了半天了，能看出什么新花样来？我们现在的策略啊，要是针对酒店的管理漏洞造成的人身伤害，可以。不过从这个角度，起诉方只能是酒店。我在想，能不能有别的办法？委托人应该都是冲着姚经理去的吧？那天应该还有其他的目击人，你们再想想办法，看看其他人会不会说。我自己来吧。这些都是酒店内部员工，肯不肯说实话不确定。你不试试看怎么知道？万一呢？我再想想办法，找找线索，找人打听打听。用不着，我这有人。哼，就那刚子吧，他的本事我已经领略过了，你还是交给我吧。多个人多条线索挺好。哎，你吃饭别像饿死鬼一样，行不行？狗刨式吃法，能不能优雅点儿？我是狗刨，你跟狗坐在同一个桌上吃饭，你是什么？你能好哪儿去？好，你继续说。我这边有个事儿处理一下，我一会儿打给你。你说，你凭什么背地里调查我的代理人？你说话！菲菲，这件事情你听我跟你解释。你跟我解释，这件事儿你也知道。是我让秦律师去调查的，资料也是我给他的。秦师，我早就知道你会为了一个案子不择手段，没想到你这么没有底线，你连陶俊辉你都要利用，你怎么那么卑鄙无耻呢你？啊！付费，这里是律所，不是你们家。你学的是律师，不是泼妇。律师是教你怎么样不带脏字骂人，不是让你动手。我利用陶俊辉怎么了？你问他乐不乐意被我利用？对，走。你别管我，秦师，你放开我！你说谁泼妇呢？他没有说你。事情不是你想那样。我让你好好配合公关舆论，千万不要让那个秦师有插进手来的机会。你为什么不听？为什么背后调查委托人？冷静一点。陶俊辉，你别给我说什么乱七八糟的理论。你是控方律师，你代表的是东娜姐的利益。我当然知道我代表谁的利益，避免错误的策略，引发不可收拾的后果，一样也是为了代理人的利益。我们现在没有证据，急功近利只会出更大的问题。我怎么急功近利了？事情发生在客房内部，如果说瑶瑶有什么不正当的行为，我们没有任何证据。我们有第三方证人。你说那个段总？对啊。你知道他为什么和瑶瑶发生冲突？为什么？他去了酒店，叫了客房服务，等服务员上去之后，他一丝不挂，毫无顾忌，这叫什么？这叫性骚扰。你傻了吧？这种流言蜚语、泼脏水的话你也信啊？我是多方求证过的，这个段总的人品不止在天行，行业内的人人人皆知，他有这个癖好，他只要去酒店就会发生同样的事情，只有瑶瑶当面怼了他。如果你们把这种人的话当作证词，结果会是什么样的？我不管，现在已经第3天了，如果天航酒店再不给回应，我们直接起诉。起诉对我们不利，最好庭外和解。我说了，我不接受任何形式的和解。之前老吴还跟我说，你们程宇辉是最好的律所，一定可以帮到我。之前说什么都好，现在居然跟我说要让我和解。面对社会的这种不公，你退一步就是对恶的纵容。还什么金牌律所？你不想帮我，你可以直说，外面有的是愿意帮我打官司的律师。东娜，你别激动，
这个方案是我们内部商量之后觉得对你来说是最好的。你们还挺有本事的，几天的时间找到这种证据。你们到底是站在哪一边的？东娜姐，您是我们的委托人，我们当然是站在您这边的。何女士，我们必须要准备好所有的攻防材料，不但要准备好我们的攻击材料，还要站在对方的角度把我们的防守漏洞堵上，这样才能确保万无一失，提高获胜的几率啊！是，视频的原始版本呢在酒店的手里。如果我们起诉酒店的话，酒店也会拿出这份证据。虽然说法院不会在乎这些，但是媒体会对这种反转情节很感兴趣。当然，你也不用担心了。你在酒店受伤，这是不争的事实，索赔肯定是没有问题。经过考量，觉得庭外和解是最可行的。不和解，立刻起诉。何女士，东娜姐，这样我跟我爸爸再商量一下，咱们改变一下公关策略。不改什么都不用改，一切按原计划走。就算是起诉，最终的结果也只是赔付你的医药费。我们花了这么长的时间和精力，关键是对于你个人的声誉有影响，这是最不利的。这官司不是我要打，是有人非要让我打的。是。天航酒店。哥哥，你跟那个王杰森说我干什么？妹妹，我怎么能是说你呢？我们是在说这个律所的这个律师的构成，以及针对人才流动一些举措。我就拿你举个例子嘛。你为什么要拿我举例子呢？那我不拿你举例，我拿谁举例啊？只有你是最好的例子呀，生动、鲜明、活泼，对不对？你都跟他说什么了？你放心，他怎么问我怎么说。哎呀，我告诉你，我这个人的思路是非常清爽的，对吧？你了解的。你的事情我一定讲好的说呀。啊，聪明有才华是吧？先生呢是商业精英，对吧？为了事业，两人宁可两地分居，但是彼此依旧忠诚。这个爱情事业双丰收，职业女性的优秀典范嘛，对不对？老乔，你这个人呢，千万不能被俘虏了。敌方都不用用刑，该说的不该说的，你肯定都说了。你看，你不能这么说我。我这个人的嘴是很紧的，对吧？再说了，王总，你怎么能是敌军呢？友军。何东娜的案子咱们不一定代理呢，怎么就成友军了？为什么呀？人家只是派了一个人来做深度调查，从调查到投资中间隔着10万8千里呢。这案子咱们要做不好的话，人家老公还能继续给咱们投钱啊？那可不一定哦。哎呦，王总来，快，请坐。哎呀，我记得秦律师当时跟我说，无论客户是受害人还是施害人，律师都会一视同仁，这是律师行业的本分。而作为我们投资人来说，考虑一个企业或者一个项目是否值得投资，唯一的衡量标准是它的盈利潜力和发展前景。而且据我所知，胡太太跟你们唐总好像聊得很开心，并没有任何不顺利的地方。所以我就不明白，秦律师为什么对这个案子这么没有信心啊？难道是知道一些什么事儿不方便说吗？不知道啊，这不是我的案子。这边请。唐总。
留步吧。东娜，一切按照我们约定的方案继续，你就放心吧。吴非，替我送送东娜。不对啊，不应该啊。看到了吗？一切顺利啊！啊，您找我有事吗？有啊。那正好，你们聊，我去忙了。老乔，你别走。王总找我肯定是公事儿，跟你有关的。我找你是私事儿。你看，行，那你们聊，我先忙。王总找我什么事儿？秦律师，我觉得很久以来你对我都有很大的敌意，我能知道原因吗？哪有啊？您是我们的潜在投资商，我怎么会对您有敌意呢？不对，在我眼中，你是一个很有态度、敢说敢做敢担当的女人，说客套话可不是你的风格。未来我们俩要相处很长一段时间，所以我希望秦律师在我面前可以始终保持坦诚。哎，坦诚可不适合做单方面的要求。当然，我也会对你秦律师知无不言。那就麻烦王总告诉我，当年让杨华投资海波生物的人是不是邱建祥？是。